带去读唐诗。夏日南亭怀新带，作者明和人。诗篇：山光忽西落，低月渐东上。散发成野凉，开宴我寒窗。和风送香气，独落笛清响。欲使鸣琴弹，魂无低音响。敢使怀故人，终宵落梦想。简介：明和人的电影诗呢，可能什么景，伊拢有那入影，毋免苦其着望，就会当引人入胜。像这首呢，也是伊的佳作之一。路边呢，可能物件马上入诗，简朴明描，会当概括着伊个人特有的词观。像头前两句这两字，忽甲渐，代表日头落山的紧，甲月亮浮起来慢，一个紧一个慢的对应呢，令人来清绝。群水流台，那个升得越难了，会当率先消暑纳凉。身躯洗好了，头上毋免热，敢像下千钧的重担。因为古早人呢，头上落足长足大泡的流血足管为之理，所以难得会当免热，依然注定呢，也提起个窗口，迄个身心思想全部表露无遗。搁再有身心的快感，按嗅觉甲听觉来描述两句和风送香气，滴落地清香。荷花芳开呢，是足清淡足细微的。迄个滴血的露水呢，滴落地面，清脆声音非常的动人。这款的描写呢，敢会当用两字清绝来赞叹。在这款神清气爽意境之间呢，触动伊想要弹琴奏响，但若想安尼，所以欲取而未取。忽然间引来一股淡淡的黯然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秋风知己饮，思乡回人吟。弹琴若无低音来欣赏，敢是枉费多言呢？低音是什么人？就是诗题所讲的心带。心带是伊的自由，也是伊的低音。在这款良宵美景，缺少低音，袂当来弹奏着高山流水，难免就丝丝的遗憾咯。诗以伫迷茫中来怀故人作为结句，更加互人回味无穷。读诗的囡仔袂学歹，有气质，阁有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